还是草坪。石化状态，肯定是和干哥一起的呀。你把 YY 号告诉 Sky 吧，或者问他要一个 YY 号。一会儿可以告诉他，我先等我把人跟你们约好了的。我先开盘了啊，收到了 SOK，麻烦。谁？对啊，发狗也可以啊，没按也不是白痴嘛。该哥让你找永云，哎，这还是算了吧。还行吧，我觉得要不然就先打着呗，反正没有人。行啊，得9点半的。行啊，那你跟粉丝说。哎呦！疯狂动物里的闪电，啥玩意？那只是打我不要。哎呦，我擦！没长马了呀！啊，因为都不知道死活。咋了？你还有点劣势啊。
and justice. Waiting on you. Let me invest the way. I am the iron hand of justice. I don't know. 那还有，哎呀，我呀，谢爷约得来吗？谢爷，我不知道他今天在干嘛。I am the iron hand of justice. Our warriors have engaged the investment. Have you reached a verdict? On your mark. They shall not escape. Upgrade justice shall be seen. 我去问下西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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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去问
our world is being desecrated. I am the Iron Hand of Justice. Research finished. Let me investigate. I am the Iron Hand of Justice. Let me investigate. We can't go in your name. Your room. Done. Then by Deleuze, I can taste their blood. Our sacred grove is being desecrated. Have you reached a verdict? Let the hunt begin. Your build is done. 我看看你们有没有人给我推荐几个暗夜。I am the Iron Hand. Our warriors have engaged the enemy. 我的暗夜。Our sacred grove is being desecrated. I am the Iron Hand.彩色，彩色已经约了跟 Infi 要练 solo 的，要练 1v1 的。小十五打二行吗？肯定不行啊。Bill 打二呢？也不行啊。七爷呢？七爷可以。打的话可以停息的。Understood. What is nature's call? Let him investigate. Hi! Our warriors have engaged the Let the hunt begin. Understood. Let him investigate. Hi! Have you reached the verse? Just a short swift. Ash, I know. Let the hunt begin.虽然局势比较崩，但是他的打法我还有得打。What is nature's call? Understood. Have you reached the village? Let me invest. Are we being invaded? I can taste their fear. Have you reached the village? 海牛要晚上十一点之后才有空。感谢卧龙岗散弹得人的飞机。哎，朱老板，你这个 ID。感谢老板的日常飞机。然后我跟你们说啊，
海牛他是11点之后才能回来，然后小 KK 他们是9点半才有空。上班族啊，都是。现在就准备好了，有空啊。曾哥和音频晚上都不播啊，音频晚上要练一v1的，然后曾哥可能去陪001去了。天梯两个50级的号有什么练习效果啊？感谢盖哥的大火箭！感谢盖哥的大火箭！正在屠农呢，还没有空过来比心。戴哥，一会儿发你 YY， 或者是你先发一个 YY 给00吧。没有人呢，怎么办？要不然我先去借个号吧，你们打天梯。嗯，能借到也行。我去问海牛借号吧，我觉得这个靠谱。等一下啊。哎，这今年死的。
黑黑他们要9:30才有空，海牛他们要11:00才有空。我现在在找海牛，问他能不能借他的号先过来打天梯，因为玲玲和盖哥的那个2v2的号都等级太低了，没有练习效果，没有用的。I am the Iron Hand of Justice. Justice shall be swift. 盖哥可能看不到比心三连了。盖哥还在吗？主要是7:00要能打得上。我们不缺奥克，缺暗夜。菲菲也有空，但是没有暗夜。暗夜这边小十五打不了22这个强度的。然后彩色约了跟英菲练习，西爷不在家。然后 BO 老师打22也不成。然后海牛说他去给我们借两个号，稍等一下，你可以一会儿先上 YY 跟盖哥商业互吹一波。曾哥今晚休息啊，应该是陪001去了。磨的打呀，对啊，有的时候就是这样的，一有事情大家 好巧不巧全都有事，没事的时候大家一起全都没事。找彩色练习比赛会出现幻觉的。这个22是赛前的表演赛，但是盖哥好久没打了。I am the Iron Hand of Justice. Our sacred grove is being desecrated. Our warriors have engaged. Hi. Let me invest. Are we being invaded? For the trees. Is there trouble? Let me trade. What is nature's call? Have you reached the bird?没找商店。找到雷特来练吗？西爷没在家，西爷发了一个实时定位给我。盖哥正在吃播。直接找梦和力约战。找 Foggy 来
怎么交流啊？他已经凉了。到时候7月18号表演赛有一场林林加盖哥和孟加令的一场2v2的表演赛。Let the hunt begin. Our warriors have engaged in invading. Having reached the hurdle. I am the Iron Hand of Justice. Ash. What is nature's call? I am the Iron Hand. Are we being invaded? What is nature's call? For the left moon. Are we being invaded? Having reached the hurdle. And I am the Iron Hand. 我可以在你家赚10000年，我跟你说。好像没开竞猜，直播声音小吗？说话声音很小吗？斗鱼没有 WCG 的转播权。说话声音很小，不小，正常，很小。嗯？我觉得我还是上来听一下吧。Let the hunt begin. Let justice be served. I can taste their fear. Are we being invaded? Have you reached a river? Is there trouble? Our warriors have engaged the enemy. Are we being invaded? I am the Iron Hand of Justice. What is nature's call? Ben thy delilum. Let the hunt begin. Are we being invaded? Ashvalano. Hi! Let me investigate. Understood. Are we being outdoors? Ashvalano.感谢大肚腩的福袋，感谢大肚腩的福袋。声音很正常。I am the Iron Hand of Justice. Understood. They shall not be. I can research here. Another round. Our warriors have engaged the enemy. Let me. Research here. Save your poison. Ashvalano. I am the Iron Hand. Your building. And by the way. You see. I am the Iron Hand of Justice. Another round.西安我不去了，家里有事，走不开人。老子能跟你在这盘玩一年，我跟你说。16号就去西安了，16号，明天。这次比赛正好可以给英菲和玲玲一个二人世界的时间。Justice.
啊，结束你痛苦。眼角膜脱落手术，兄弟你经历了什么？怎么把眼角膜都搞脱落了？他买回城啊，那回城赏他一死吧，殃个大好吧。这一盘打了好久啊，对面不是盖哥，对面是一毛饭。一会儿跟盖哥打二二练习，应该叫跟盖哥组队打二二。杨老师不去的呀，我问了的。对啊，五王一毛饭。这盘还是有点精彩的啊，那这他妹的，这盘翻的。这个 YY 我还听盖哥吹逼，他们说盖哥在吃播。感谢好戒律木女女的福袋。号接到了吗？还有接到了一个，另外一个再等一下，他再接。好了好了好了，我发给你们。那可以开打了呀，不过他好像七点才打，我再打一盘吧，那就。你不是在 YY 吗？在啊。你跟那个说一声，他。大哥啊，七点才能打，他吃饭。说先看看能上吗 ？iPad 给我。我在看着，你先别急 ，iPad 给你干嘛？你人呢？还有这个你得试一下。那 iPad 拿走了干嘛？因为你放在那儿我根本看不到弹幕。我现在也看不到啊。Hello, 蛋总。啊。你现在能打吗？可以啊，你叫到人了吗？有人吗？不是啊，就是要了两个号，我们打会天梯吧。可以啊可以啊，有吗？你把账号密码发我一个。我得试一下能不能用。你就直接。我直接发你 Q 上啊。好，那发我那个微信。哪个是啊？这个吗？微信。我发微信。啊啊。然后蛋总，你再玩一局啊，我吃饭。啊，好。你把号发给我，然后以后好了我叫你。嗯。我再打一盘。你试一下那个图片那个能不能上，你试那个就好了，如果可以的话。我待会再试啊，我再打一盘1v1啊。
如果不行的话，我再给你借一个。啊，好好好好，那我现在试一下。我没有桌面显示吗？没有。图片这个是吧？都不能复制粘贴，这么麻烦。不行，上不了。再接一个吧，这个上不了。声音变小了，因为我去 YY 了吧？那我把倍数调大一点。是吧？对啊。那就不调了啊！收到了个人组。不能上是因为什么呀？需要验证码还是什么？密码错误。密码不对。点点，你加上去了吗？哦，等等等等，我看看，好像没有，哪里有点点？哎，你可能把它……哦。你一会儿再，我帮你试，我帮你试，哎呦。你帮我试，但是我这个平台可能要更新什么的。你先更新再试，你先用你的账号更新再试。100多名的号可以啊。五天乐，平平无奇。古天乐，兄弟，私信零零的账号发一下你那个号吧。妥妥的呀，这个。先知啊，我思考了一下，健身这个图，大法师练级还有点舒服，保底2级半，就搞不好会3级。先知的话就能让大法师扼杀在2级内。要红血了可以去泉水。上来大狙的血可以卖。本来我以为先知只能打那种单商店的图抢群补，后来看了一下那个林呱呱打一毛饭，感觉踩地板的效果也行。那可以看人族，人族有群补就升踩地板，没群补就升冲击波，再打得细腻一点。先压他血线再杀农民，他的科技升得很快，没塔的。血钻，他一直叫着民兵，他这样很耗木头的。大狙能卖血就卖血，要把泉水利用起来。狼不给经验，他没2级。我现在就一直在耗他的木头。又叫了一次民兵，他叫了两，算上打野叫了3回民兵。大家感觉还能再卖一会儿。好了，卖够了。
哎呦，这里都没两只，早讲啊！那头狼送的我，以为两级了。上塔好了，可以，很赚了已经。现在就是揍他已经揍够了，保持距离，不让他练级。这种时候你不要觉得不搞他会很亏，你就把这个先知当 DK 来用。DK 很多时候就搞不到人族的，但是你排着排着大家挂机，挂到自己力量成型为止。这么看这个图还先知靠谱啊，你看用剑圣这个图他就两级半，搞不好三级，用先知没这烦恼，还能捞点便宜。妈的野怪在帮忙，你凶谁呢你？这把完美开局。先生光环不要急，盖哥在吃饭，等盖哥吃完饭再和盖哥组队打22。可以，现在把牛头练到3，这个时候就赔的差不多，先祖法师该来。哎，这野怪怎么不过来啊？这波我凶，他直接回城。这两个碰他的裙骨。两发锤我可能要死。
死就死吧，一级英雄，不要活。这点真是难练，我靠！群捕穿插地板了。这波他已经该该了。牧师还要蓝。哦，还要怀城啊！猪坚强啊，你这是。哼。好了，号都发给你了。盖哥那个是可以上的，你这个也可以。嗯。好，14分钟。盖哥应该吃完饭了吧？不知道，没有吧？14分钟，时间有点短，看一看别人打吧。户在打小卡。Hello 啊，蛋总。啊，你发的这个号可以上吗？可以。两个，我发你的都行。好，那我上了，我上这个。你好了。好了，吃饱了，吃的我贼饱，我操，啃了好几个馒头。我也三号。哎呦！你发的是哪个？上面这个？对，我给盖哥发的是那个。这个是，两个都是暴雪通行证的。啊，要暴雪通行证对吧？嗯，对。父子连天虚佛。哎，那后面四个字不需要。哇塞，我这个账号它还需要一个电子邮件的安全码，你那个需要吗？我那个不用。我问一下安全码。嗯，好。谁的飞机？我这里刷不出来。0003厘米 F 小王王。感谢0003厘米。F 小王的3厘米的飞机，那你是不是比特短要长？哎，
肯定比他长，但是我不是三厘米。肯定比他长。怎么回事啊？怎么就开车了？你先问的呀！我的天哪，我本来我就没开车，我都不知道我们在聊什么。你一问长短，我只能想到我长。不不不，你是心知肚明。我不知道的。我不信。嗯，他说他们说的是半径，是吧？嗯，这样啊，半径。验证码在问，稍等一下。啊，没事。嗯。怎么样？这次比赛有没有信心？嗯？没有。非常的难打，感觉。非常的难打，那感觉你没有信心了。嗯、对啊。到时候去网吧还得继续练。你哪天到西安呀？就明天啊，你呢？你应该也是吧？你后天吗？后天到，对啊，后天到。啊，因为我们要拍那个选手照。啊，对，我们要拍照片。嗯，加油啊，加油。盖哥，我发那什么微信发给你吧，稍等一下。啊。我用零零的那个号发给你。嗯。我去解说魔兽呀，我是去解说魔兽的。嗯，到时候我去解说魔之马三。你解说哪一天？每一天都解说吗？我就解说一场，好像是你那场，你跟谁打的我忘了。就第一天是吧？第一天开幕战要解说。19号的那场，19号下午，你下午那一场好像、嗯。那估计是 Moon 或者 Lolet 吧。嗯，给你看到吗？嗯。发过去了。好。嗯，上线了。好了是吧？对。我那个号叫完颜阿古打，你拉我。什么玩意儿、啊？你那个号叫啥？我拉你也行。我看有没有你啊？我这号叫什么 ？LEEL， 然后四个 E。哦，有你，我看到你了，我来拉你。现在有什么战术啊？要不要的？其实，你来教我，跟着你的节奏打。先开吧，我们打兽族暗夜，打兽族暗夜，你就看，不是，我是说我们的对手是兽族暗夜，你就用人族吧，哦、就是、嗯、他们是兽族暗夜，你主要是看 Moon 的英雄首发，如果他首发是 DH 的话，你就二发血法。他首发 KOG 的话，你就二发 MK。嗯，可以。嗯，到时候我一送，然后你一 v 三。不，我们还是得靠你的，靠你二 v 二，我们要，你不要让我一 v 三。我觉得你可以。真的是打不了的。你第一天先通过 RVR 练练手嘛，对吧？赢了就是气势如虹，到时候一 v 一的冠军也是你。别代表先把这个什么黄金联赛才输了、我操，冷静点，别怕，这个 WCG 黄金联赛就是你故意卖个破绽给他哦，对，到时候 WCG 的时候让他知道谁才是真正的爸爸，对吧？好吧，你到时候可以让他这个一直拿不到 WCG 的冠军。嗯，怎么了？你有点炸麦。我炸麦？对，倍数调回来就好了。正派老司机 ，one hand， 不死族兽族。哎，为什么这是个窗口化魔兽？它平台设置的问题呗。嗯，那我先那个吧。对。我待会再调一下，我先。
哦，你点一下全屏。嗯，好了。你的意思是到时候我就正常打吗？包火枪？对啊。现在是不是火枪很强？嗯，就火枪男女无嘛，你就看着看着出嘛。你觉得哪些多一点，哪些少一点？好，这么简单的打法感觉不适合我呀。那你玩点复杂的呗，像这个图你可以开矿啊，这个矿位置很好。到时候要不要来一点什么坦克啦、飞机啦？你就是如果我们中期打的节奏比较挂机的话，可以开矿，然后转三本，人族的三本也很厉害。好的，到时候就真的可以搞这些。三本之后出啥？粉碎小炮吗？那肯定的呀，然后大师级法师，你想出点坦克都行，拆他们的矿。现在流行不流行装逼啊？双逼啊，不用双逼啊，没有那么多钱的，你也要出火枪的呀，因为到时候弄死他们两个。他们到时候可能会那个，就是他们如果会那种换家牵制的话，我们到时候就分兵，我分点狼骑还有科多给你，然后你要给我分点法师，这样的话我们两边都能打得过。可以，没问题。我操，给点钱和木啊，让我开分矿。给了。钱还要吗？不要了。你家里面受灾了。闲职啊，无所谓，地洞拆不掉就行。商店我有泉水。要不要把中间直接练了？可以啊，这现在在我家很嗨啊。UD 也在练级，我们赶紧练，赶紧练。来来来来，这个人好烦呐，有意思不咯？先打了两个三级，他们会招小骷髅。UD 不知道啥时候会到的。这明明是小蜘蛛，这些就没办法了，阻止不了。他死了分裂。吹风棒给你吧，你步兵多，你可以想围就围。可以。哎，去你分矿！不过我派了个大狙去。我们要不要搞 UD 加 ？UD 可能在升本。走。啊 ，UD 来了。我感觉你可以围他一发。哎，他怎么没有设快捷键？肯定啊，这是别人的号啊，又不是我们的号。我这还窗口化魔兽呢。
搞到家，搞到家，他 TP 到兽族家了，他朝向下的。你花不出来钱，可以给我啊。嗯。我帮你花。再围一次啊。可以啊。就低开吧、哎、你倒是揣啊，不然怎么围啊，我看看，围住了，左边没有，哎，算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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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哎，围不围？哎，不用围了，这次，我去，不行，你接个接个揣，我再变他一次。不用不用不用接了、哎。外面早死来了，我靠！啊，他死了。你。他有网，你可能，不过你好像要被打 TP。没事。去这里瞄一眼吧。你步兵，你步兵走吧，没事，我有回城，我去瞄。没有矿，不过可能开在这，我估计他们是没矿。你家连个商店都没有，我看了半天。我照在那个，我照在我们之间的那个位置。哦，在这儿。嗯，我今天在烧呀。哎呦，我要跑狼骑了。哎呀，这个小歪，小歪后面一下，都去我家跑狼去了。我们分兵吧。啊，他们肯定是玩脏的了，我分分你。他这个狼，他这个狼骑没有什么正面能力，打不了正面，肯定是玩脏的了。
后面跟了我，跟了一只科多，可以。妈呀，他们怎么合兵呢？他们貌似想来打我们了，我看一眼，来了。你练完这里别练了。分矿不要了。那我就不那个什么了，不去你分矿了，我直接去你主矿。对啊。DK 打一下，位置太差了。哇，你三本都好了。火枪崩一下那个毁灭吧，往下来。这对手的。来打呀！真的是不耐打，不耐打，怪不得你瞧不起天梯上的人。不对，应该叫做我还很强，很强。对，我突然觉得我还是很强的。强，我调一下。对，他那个窗口化，我也来调一下。没有快捷键，你的视距也可以调一下。对啊，他这个视距怎么回事？我这个视距也挺高的，看到有点不适应。可能是阿维亚他们都需要这么高的视距吧。嗯，怎么那么奇怪？平时是哪个？哦，窗口化全屏，然后视距改好，启用吗？嗯。哦，好了，我全调好了。视距在哪调啊？视距，我看看啊，视距在、哦、看到了，视距高度是100%还是65%？这个50%是默认，默认是50%。你平时用多少啊？那就默认的啊，那就是50啊。好、啊，你居然用这么低的，现在高科技都是用很高的。你用多少？我是63，我是他们最高的。就是你是这个最看起来这个地图最小的，对吧？对，可以看更多的地方。对，可以。我的视野很广啊。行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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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你搜啊，你是主机。嗯，我的手机给我。哎，我太强了，强强无敌！感谢蛋总的迷弟的飞机，感谢梁老师收我很大的办卡。下午打 1v1 我就感觉到自己很强了，是吧？对，好像第一天打的时候不是很顺利啊。那谁跟你说的？第一天打也很顺利啊。那个是你去打比赛有没有打不过的人族啊？要不要让我陪你练一练啊？那个视频是怎么回事呢？嗯，那个什么砸键盘的那个视频，我怎么没看到呀？什么时候还有砸键盘？魔坛情报局，好像是3-4天前的，你看一下。是吗？嗯。魔坛情报局是什么东西啊？我怎么不记得了？不记得吗？之前你还宣传过这个公众号。哎呦，我的眼睛呢？哦，在这儿。嗯，魔坛情报局。你看，你现在可以去给大家看一下。
感谢台湾兵365的飞机。不知道你说的什么东西。哦，真的不知道。记忆在模糊了。哎，可能是年龄大了吧，你能理解吗？冷，我也年龄大了。来喽！没人呐，哎，他们两个号是不是奥要排前几名了？我看看，没有啊，你那个挺高的，我那个他不是这赛季都没怎么打吗？奥威尔现在打的人还多吗？奥威尔打多呀。那为什么我们收的这么慢？收了两分钟。最近的图，我觉得我们随便练一练，到时候就能打过他们了。我也是，他们两个估计练都不练。我也是这么认为的啊。现在奥威尔最强的是什么组合呀？其实这些新版本都没怎么打过奥威尔，真不知道，真不知道。嗯，一点二九的时候是兽族 UD 强，但1.30之后一连了，已经近一年没打过奥威尔比赛。对啊，咱们专门的练，我觉得莫跟练就不练，所以到时候我们轻松拿下。对吧，在阿蛋的带领之下，南蛋北塔是你的带领下，你可以练这里然后开矿可以。哎，你既然这么说了，那我就勉为其难的在我的带领之下吧。嗯，当然了。不对，你给我个高帽子，然后到时候我没有带领成功，我就成为万夫所指的那个人了。不会的，不会的，大家表示能理解，带的队员太菜了。对对对对对对，我带的队员不行。对啊，到时候我就说，哎呀，想念 TD 啊，想念 Infi 啊，想念 Fly 啊，为什么不让他们来打 OVR 呢？哎，阿蛋，你最近好像，你现在好像喝酒很厉害啊！下次咱们来上海的时候再 PK 一次。谁说我厉害的？妈的，又造谣了！我都不喝好酒了。亲眼所见。亲眼所见，啥时候？2年前。那2年前也不行。所以说你现在应该是更猛。不不不，退化了，退化了，共享一下。啥玩意儿？你让我去练商店、啊？我去骚扰，我先知啊！你开矿，我骚扰，他们是人族加 UD。哎，完了，我农民已经回去了一趟，我去，感觉练不过了。啊，是啊，明明少5秒，你知道吗？我知道，不知道我这几天能打这么多局，能输这么多局吗？啊，哎。你输了很多局吗？我咋不知道啊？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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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你刚才说啥？我刚刚说啥了？你说这几天、啊、输了好多局呀。不要诬陷我。哎呦呦呦！谁给我下暴风雪呢？别怪！我的福特曼交给你了，死定了！然后你就让他死了，那没办法，冰塔都好了，这活不了的呀！我好难过。
我可是爱民如子。爱民如子。对。轻易不杀的。那就太可惜了。太可惜了。你到时候你也用兽族？哎，你怎么没开矿啊？你没让我开矿呀？我不是说练雇佣兵然后开矿吗？哎，换换打法，不要老开矿，到时候万一阿维亚是个 TR 地图怎么开矿呀？对不对？也是啊，是不是？不然我们总能打到那种不开矿的图啊。对啊，地图是什么好像都没定，对吧？一v 一的图也没定，对，压根一v 一也没定啊！不要慌，不要慌，不开矿也能打得过他们。那两个菜鸡，咱们会打不过。你说的对。好，现在我去干嘛？你想干嘛就干嘛，我的兵在跟着你练。我不想练了，到三了，我要去。去人族家里面陪你一块骚扰，那就来呗。我要把对手打成。哎呦，你家这个人族感觉不想活了。我觉得你家撑不住了呀。撑得住，我在生城防。你给我点木头，我木头不够用。哇！怎么说？换到底啊，能换的话。好。哎呦，我靠！妈的，我们两个怎么没把他打死啊？好亏啊，感觉。他是有点亏。操！他一个人把我们两个守住了。不大对啊，这般剧本。这把剧本有点难啊。不，我是故意送一波兵增加一点难度，到时候我们有可能也打劣势局。这样对吧？我觉得你说的也还是很有道理的。那是，毕竟比你多吃了几年饭。所以来救我家呗。啊，你家要秀吗？肯定的呀。我觉得你应该能搞得过的吧。你那我TP了。那必须的呀，我快死了。造血法一套，
这不还行？！怎么说？去人族家？要去人族家？那去吧。不去人族家没地方去呀。可以杀这个 NPC。他说骗他，骗他，骗他。我知道，我知道，他没回城的。祭坛喽！你给我打死了！我抽他，他抽你，我抽他，早死这个！老板，发点木头。你怎么吃木头的？我就两个苦工在采。来，三个先知去前线。打你现在居然打得很嗨，还行吧。GG都不打，这些人真的是 GG 都不打，素质太差了。对呀，素质太差了。对呀、啊，最起码我还打一个 IM tag。对啊，还会表明身份是吧？对啊，我每一局都跟大家表明身份，只要输了我就说 IM tag。所以说我从来没有输过这几天直播。好强啊你！对，赢的时候全是我本人，输的时候全是 tag。哎呦，来呀！怎么搜不到兽族加暗夜精灵啊？缘分。哎，我们太强了。无敌是一种寂寞。是的，无敌是一种寂寞呀。太寂寞了。那到时候咱们 2v2 就这种打法对吧？对啊，就是对方只要 DH 我就学法，只要 QG 和只要不是 DH 之外的其他英雄我都是 MK。 嗯，对吧？嗯，要生彩的哦。一级就生彩呢？那看情况吧。一级生好像有点过分啊。三级是生二级彩呢？嗯嗯，对。没感觉现在 MK 的彩变很强呀？也没觉得火枪很强呀？火枪，以前我打不死族都被不死族火枪。虽然都赢了，但都是险胜，是吧？感觉火枪不行啊。好像跟我听到的版本不一样，我之前好像是什么那个，有个 UD 打了一下午，
然后 TED 都输了。你好像不知道从哪得到的小道消息吧？是吧？你这消息来源不准确呀、啊。嗯，够强。哎呀，输的都是 TED。这个人是随机啊，他们是 UD 加随机。我去，结账、啊，我去看一看。哎，火枪到底加强了啥呀？我咋没感觉出来？攻速啊，就是加强了攻速。对啊。怎么 EVE 最近我都没看到 TR 地图了？嗯 ，TR 地图没了好久了，现在就 WCG 有 TR 图，黄金联赛没有，因为想要左暗夜。二位啊，我咋感觉出火枪不靠谱呀？到时候，靠谱的靠谱，是吗？嗯。对面都是女猎小鹿啊。这 UD 家里没练就过了。哎呦，我看到你的围杀了，我还有反补。结了结了，是不是很秀？秀，好棒！你去把商店练了。好，我练商店，水源。水源跟着一起。嗯。暗夜来了，暗夜来了，兄弟！我家有个商店。
这很烦啊！包着练没事。 手枪，俺家到了，给大法师，不行就回城吧。不用回城，但他们部队有点多呀。对啊，暴力蜘蛛啊，还有履猎手。哎呀，大法没了。 拉一下吧，拉一下吧！哎哎，我操，全红！哎呀，他提出全红啊！太多兵了，他们。 是宝刀未老，这波杀敌该很关键了。嗯，一起吧，全靠你呀，太牛逼了。 真的，咱俩很郁闷。很好，很好。这对手不是GG了，二本成型。你练得动吗？练不动啊，我打算跟你一起练的。我去，必须跟你一起练级。 要练，按暗夜吧，我三级歪了。行，摁他一下，摁一下，怕是把别人直接摁死了。那就摁死呗，他不乐意了。 MK 要不要拉回来点？
不用，我 MK 就冲在一线。两把 PK。两秒 PK， 哎呀，这配合木和令怎么挡得住？膨胀了啊，是不是？这配合木和令挡不住的，太膨胀了，膨胀了，但我喜欢。你喜欢啊？喜欢去西安，咱们睡一间房吧。不行。怎么样？啊？我们现在体型都太大了，不能睡一间床。你以为年轻的时候？体型都太大了。哎呀！你现在多少斤呢？我现在140。不可能啊！我体型控制的很好的，你以为我像你一样？你别闹！我靠！我他妹的看过你直，我看过你那个的，我看过你解说的。不，我就是140。你别闹！我靠 ！SKY 还是 SKY， 哪像你从00变成了 OOO？ 哎，你要不诚实就没意思了。真的140，你看我朋友圈天天在发那个什么，天天在发打篮球的照片。哦。对吧？哼，你要跟妹子的18岁没什么区别啊。那是我前两天刚过了17岁生日。好。哎，你跟伊菲怎么都没有，怎么都没有宝宝呀？多正常，怎么回事呀？才刚结婚，你都结婚了都还没有宝宝，是代表你们两个还有旧情？操，你这哪听来的？我的妈哟！太可怕了，这逻辑。那怎么还都有宝宝呀？强烈怀疑你们还有旧情。没有。我操！这怪物这么难练，这分矿。妈呀！把我吓回来了。打扰了，练，开个共享，开个共享。你要不要来陪我一起练了，让我开矿？练不了的，练不了的，都是开这种矿，这种矿不过很少开，暗夜开的比较多。这个图太难开了。对呀、啊，这么难练的分矿，我过去把我吓回来了。我这分矿也不好练，我不练了，我升本了。对啊，升本吧，这个图就是升本的。不死族还来我家了，是探这个点，我都不知道我那边是谁，前面没留意种族。大法师、啊、人族大法，
你看，你看，他们在那练呢。他狂吧，这是。哇，还会网啊！哎呀，我蛋！我的步兵都死完了。为啥？他招了个会网的怪。这就是你死完你的步兵的理由。我不知道这个还有一个会网在这个地图。没事，等火枪呗。不过我成功的阻止了敌人的练级，那个大怪还没有练完。 你要不要过来共享下经验？可以。能不能想办法抢下一个绿？你看，他还在那个什么？哇！点 DK 吧，点 DK 吧。打人族。，对吧？ 还行，赚了一张 TP。啊，他大法是有闲的，秀一波卡位，神秀，神秀，突然觉得我还没老。 哎呦，双神秘圣地啊！走吧，把分矿练了吧。哎呀呀呀呀呀！又死了个。这个地图啥玩意儿？怪物晚上都不睡觉的。 骂他！哎呦，我这练级操作，是吧？我欣赏一下，厉害了！啥？厉害了！对呀，哎，缺木头，忘了开矿没木。OK。 他们对我家有想法，在我家集结。你撑一会儿，撑个10分钟，然后我差不多分矿开完，剩个3本就可以了。行。对。想办法拖10分钟就好了。 你木材也不多呀，完了，他对你家有想法。
哎，我操！我怎么没升城防啊？这咋办？回城不？回吧，回吧，我靠！我本来打算换家的，我掠夺都在升，没升城防。我感觉可以走过去啊。走吧，那就。算了，算了，我还是先回了，我帮你守一波。 秒错人了！打屁股，打屁股！打屁股也太难杀了！哎呀，秒不掉了呀！ 好多钱呀、啊！我给你。想办法把它花掉，出东西。妈的，我们都快死了。那咋办嘛？啊，你哪还有个狗头啊？哎。哎呀，大傻逼！完了，全靠你，全靠你。 靠个拐哦！我们已经该了，好吧？不，我说过还有机会，再撑一会儿。你他妈800多块钱，快花了！妈的，你刚给的好不好？<笑>是吗？我怎么觉得给了你好久了？这可如何是好啊？你看你都守不住。 还要钱吗？我还可以给你钱。别，你，哎，这图好像没酒馆，我操！撑住！我是在撑啊。 大法师还有3分钟复活，太久了，能不能短一点？我也想短一点啊！不，不会短，我怎么可能想短一点呢？妈的，速度啊！<笑>上不上？就拖嘛，能拖就拖，拖不了就退嘛，且战且退啊！哎呀，我把队友打急了，他来打我了，我问。<笑> 我去！别啊，老铁！我正面吸引了很多火力，过来帮忙！我在秒 DK， 来了！我给他一锤子，上！有机会！ 感觉我们要赢了，有戏有戏。正面我的火枪交给你操作了，你咋这么轻松哦？
他秒我的山丘了。没事没事，那边 UD 打回去了，我们翻了。他又要秒我的大法师了。怎么素质这么差，就知道杀盖哥英雄。对啊，他还有被动。哇，我帮他电了他一下，你活了你活了。好，我跑了，交给你了。感觉他要恼羞成怒了。恼羞成怒了。肯定的呀，我靠，这他们都要输。你可以升三本，你那么多火枪，你升三本吧。你不是说火枪很强吗？不是，三本可以那个搞个火球，然后搞个圣骑大师级牧师。我们接着练级吧，等我的剑圣和你 MK 复活。我们已经翻了，好吧。然后一会儿发现别人满地图都开了分矿了。不可能啊，刚才他们打成那样。啊，作弊哦！把右下角两个点扫了吧。行，我也开个矿。你开啥矿呀？我给你钱。不用不用不用，我们都有钱。你别我养你。不要。给你钱。不要，我要独立。这么倔强。我要独立。这么倔强。我要独立。我买个羊去侦查一下。可以，不行，这是个青蛙，我觉得不爽，我要在那变一个。哎呀，变两个青蛙，我去！什么垃圾东西啊，电盾！过来接接你的兵呗。不接。就给我要了。不要了，全送给你了。别啊，你赶紧自己用啊。再找人就打一打，走，我们以攻为守。对啊，你 MK 复活了吧？哎呀，忘复活 MK， 哎，复活了。那稳啊，怼他。听我指挥，以攻为守，走。可以。一波把人族家的人打穿。刚刚把我们打得差点，让我们迎来了首败。首败。哦呦，这波法师吃的真是虚浮。打，不要慌。MK， 哎呀，我们这两英雄，杠杠的。狗头，你别这么嚣张，我刚才是个光环兵。妈呀！毁灭崩一崩，烦死了！毁灭，不行，我们就回去了。哎、你有三本，哎、回了，崩不过。好好好好，撤，无所谓无所谓，你三本好了。你的那个什么怎么退不掉呀？我操，我矿都没了。矿为啥没了？哦，主矿是吧？主矿都没了，打这里吧。走，等一下，我被自己给围杀了。拿火球啊，大法师记得。好，可以减治疗的。你要不要买一个？你只有一个啊，你就先带着。走，把别人分矿打了。嗯，你的圣骑呢？我操，你拆的是祭坛，你真会挑着拆啊！你拆两个房子啊？
我拆两个房子，我砍人口，放在圣骑抹的了。要什么圣骑啊？都没钱了。开了，片甲不留。他们都溜了，好吧，矿都卖了。哎，他们要等换家了吗？ 回不回？不回啊！对对对，拆拆 UD 加。走。这回也太傻了吧！你刚打一个分矿，我想要呢，就被你给要了。你开这里也不一样嘛，我是拉的苦工甩手的。我直接拆他主矿。对啊，拆他主基地，逼他回来。 我如果晚了毁灭，我会告诉你，优先杀毁灭，这样你的心灵火可以开自动放。他不要了，他不要了，这他妈不是败了？那拆啊，继续拆啊！走。哎呀，我的农民被发现了，打成换家了。 给我200，我要买回城，不然你要用回城的时候，我帮不了你。又给你200哦。嗯。他们要来我分矿了，我分矿也没钱了，我觉得可以不用来了。那就不要了。那就不要了，那就不要了。你民兵过来这里开吧。嗯，我去了。 那我也继续开，你给我钱，我也继续开，我们就兑换兑换兑开。可以。啊，差100，还差100啊？嗯。全给你了，真的是对你真爱。可以。我没钱了。啊，他们要打，我看到回城了，调一下阵型。嗯。我在哪？先打毁灭，能把两个毁灭打了好一点。 打一个大屁股，真的硬。MK， 哇！ 没事，我疾风不等着他，大无敌！哇，我 MK 我没有钱了，你俩造的分矿是别人的。妈了个鸡，他闹鬼金矿，我有什么办法？他有优先权。<笑>闹鬼金矿，过去拆了呀，要了就行了。要你没祭坛，好尴尬、哦，我靠！我中间有酒馆，我操，这么有钱。对啊，地形不好呀。 这咋办？他们能买活？我开加速，抹过来。
矿。哎呦，这得踩多久才能把你的那个搞出来？要把你的 MK 攒出来。给钱呀，让我买活呀。我知道，我知道。我怀疑他们是不是还有分矿了呀？应该没了。应该是最后的钱了，他们还差200。好，有了。哎呀，这！我去！没事，找他们打。我过来找你会合吧。嗯，他在地图中间出现了。嗯，没事，就卡在这个位置。现在轮到我们好位置。就架在这，不要急着追。我们现在矿比他们多。哎，可以再开个分矿了。完了，他们要感觉过来。嗯，他们过去，从上面走。他们过去，溜吧，那两个兵。哎呀！哎呦！离开！离开吗？先别急，太远了，太远。